接到这个小区求助，有一只小猫被遗弃了，还这么多人在那看着呢。我们来救助。你好，我来救小猫了。你好。对对对。他还让那个车好像碾压了一下，还。这谁家养的猫啊？不知道啊。他把眼睛都没了，好像是。眼睛没了，有个蹦子的吧，太可能。宝贝啊。就走吧。刚才那个刘丽来电话，他说就是跟你好像不是一起的吗？我是志愿者，离得比较远，要早就来了。业主。都是我拿了一个盒，他找一个盒那位。他吃不了东西了。给拿的猫粮，他不吃，也不吃也不喝。这猫真是，我没出过车祸吧？他好像是就是那个咱们快递的小车好像刮他了，没看着，给他碾压了。他自己告诉我的，因为我去要盒子，我说的，能给我一个小大一点纸壳盒吗？我说一个小猫。撞了完了他就说，你看没有？正好不是这撞的，不是这次撞的，对，这是吗？要撞的得出血。他这是旧伤吧？这可能是鼻支。他是有病啊。那个眼睛都完了，眼睛没了。那特要蓝眼睛多好看呢，小宝贝。好像是个小蓝眼睛是吧？我现在给他拿我家，然后只能明天早上去送到医院，因为现在医院开不了门。明天早行吧，大家。谢谢。对，还有这些都我们邻居给他买的水。他现在啥也吃不了，啥也喝不了。粮都给他带走了。也是可能给碰着，要不不能这样，也是外伤。然后你可以关注我们视频，就是救助他每天打的什么情况。行，行。他能救活肯定尽量救活你，宝贝。小猫没事了吧？那咱走吧。它好像有野外病还是怎么的？小猫杯状病毒，这个病是小猫中最难治的病其中之一，月份太小。又被抛弃了，是不是？对，你看这主人指定看重病就不给治，而且还耽误挺长时间。疱疹是鼻支没有，但是它杯状感染那个。现在不吃东西，给它饭汤不吃。一天治疗费多少啊？现在150-160吧，高营养供给，然后开始治病毒。咱们救助的好像全是这种难治的病哈。对，因为他们这小病嘛，可能花一点钱他们就治了。这些没良心的主人就是一看这钱花钱多了，要命的病他们就撇了。一算这猫没多少钱买的，这病花钱的好挺贵的，不舍得给治了。但是我们收的一般都是重症或者中后期的，到我们手都很难治，都耽误了治疗了都。就希望大家帮我们一起给这些毛孩子筹一些医疗费吧。那边还有一个被人抛弃的小妹妹，还有小妹妹也是那什么难治的病，是不是？犬瘟热加上冠状，加上冠状病毒，还有出车祸的那个老年狗车祸，冲枪机。